今年的本地元朗美食嘉年华今日起一连三日在旺角花墟公园举行，由早上的10点至晚上的8点开放，免费入场。现场有大约400个的摊位，有大约150个商户参与，展销本地元朗产品和相关货品，是全港规模最大的户外元朗墟市。嘉年华筹委会主席刘坚伟表示，摊档主要售卖香港生产的元朗作物，当中包括粉岭学斗种植的白菜，在农场收割之后的1小时内新鲜直送到嘉年华售卖，亦都会出售本地养殖的黄立仓、元朗乌头等，希望透过今年的嘉年华推广本地元农业的可持续性发展，做到丁财两旺。而嘉年华亦都设有展览区，以 VR 虚拟实景技术展示业界怎样利用科技提高生产力和产品的质素，包括循环控水耕技术、农场机械化、智能温室科技，以及半潜式行架深海网箱水产养殖科技等等。刘坚伟表示，现时有不少的农友和渔友都已经应用这些技术，其中循环控水耕技术是利用多层式的水耕种植，令农友更好地善用本港有限的土地资源，而半潜式行架深海网箱是将一个大型货柜箱沉于海中来养鱼，令鱼类能够在天然环境之下生长。喂喂，睇完咪走住啊，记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揿钟仔先，撑我哋撑真相啊嘛。